西游记》中，你认为有哪些妖怪能打过孙悟空呢？不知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孙悟空大闹天宫的时候是无仙能敌，甚至连大罗金仙玉帝都被他打得钻到桌子下。可后来在取经路上，他能打得过的妖怪却是没有几个。不过这也并不能说明这些妖怪的法力都在孙悟空之上，因为他们有的是凭借法宝获胜。然而也有的妖怪，纵使手里没有法宝，也能打败孙悟空。这期视频就来盘点一下《西游记》中那些不靠法宝就能把孙悟空打得落荒而逃的妖王。统计下来一共有6个。这6大妖王，有的能把孙悟空打哭，甚至有的还能一招秒杀孙悟空。而排在第一的那位，手段更是高强，还曾打伤如来佛祖。第6，红孩儿。红孩儿是牛魔王与铁扇公主生下的儿子，本名为牛圣婴，只因在火焰山修炼了300年，便自称为圣婴大王。他手持一把火尖枪，曾与孙悟空大战20回合难分胜负。后来发现自己不能取胜，便使用了看家本领三昧真火。这火可不是一般的火，他能借助五行车助长火势。孙悟空以为龙王能帮他灭火，可是没想到雨水浇灌到火上，就像火上浇油一样，越烧越旺。而在此期间，红孩儿还趁机吐出浓烟，熏得孙悟空无法睁眼。你敢想象，曾经的齐天大圣变成了一只烤乳猴，最后只能狼狈败走，一头扎进水潭。可以说此战，红孩儿差点把孙悟空烧死。后来孙悟空请来观音菩萨，并设下诈败计，才将其成功降服。此后红孩儿也就成了观音菩萨座下的一名善财童子。第5，黄风怪。这也是一个不使用任何法宝就能打败孙悟空的妖怪。相对于红孩儿的三昧真火，黄风怪的看家本领叫做三昧神风。这风更是厉害。《西游记》原著中描述，黄风怪与孙悟空斗了30回合未见胜负，于是便从口中吹出一阵黄风，孙悟空瞬间被吹得飞了起来，身体就像风筝一样在空中摇摆不定，那一副火眼金睛也被吹得酸疼难忍，甚至最后都无法使动金箍棒，只能败下阵来。事后孙悟空本人都评价说，那黄风怪使一把一支三股钢叉，武艺高强，俺老孙也能与他战个平手，但面对那股黄风却赢不了他。能让桀骜不驯的孙悟空亲口承认打不过的妖怪，可想而知这黄风怪的实力有多么强。最后孙悟空请来灵吉菩萨，用飞龙杖将其降服。第4，白眼魔君。白眼魔君是取经小队错坠盘丝洞所遇到的妖怪，因为他身上长有很多眼睛，所以也叫多目怪。他身居在黄花观，平时做炼丹道士打扮，其原型乃是一条大蜈蚣，也就是蜈蚣精。由于法力高强，盘丝洞的7名美女蜘蛛精称他为大师兄。在小说中，他与孙悟空大战50-60回合，眼看不能占据上风，于是便脱掉衣服，释放金光将孙悟空罩住。被罩住的孙悟空浑身疼痛，难以忍受，向前不能举步，退后不能动脚，最后变成穿山甲遁地，才侥幸逃得一劫。而逃出升天的孙悟空，因为吃了苦头，竟然忍不住失声痛哭。然而母鸡天生就是蜈蚣的克星，这妖怪虽然厉害，但是在毗蓝婆菩萨面前很快就显了原形。第3是金翅大鹏鸟。这个大家应该也不陌生，是取经小队遇险狮驼国所遇到的妖怪。在狮驼国3妖中，他排名老3。论武力，金翅大鹏鸟绝对不在孙悟空之下。当时他追着孙悟空打，追到灵山时，西天诸佛都拦不住，甚至他还要和佛祖一较高下。论法力，孙悟空一个筋斗云10万8千里，而大鹏鸟一翅就有9万里之远，也就是说扇2下翅膀就能追上孙悟空。若孙悟空翻2个筋斗云，人家只需要扇4下翅膀，所以大鹏鸟的综合实力要在孙悟空之上。若他拉开架子跟孙悟空斗，孙悟空肯定也是打不过的。第2位是九灵元圣，这个更加厉害，仅凭名字就知道他的战力非同一般，别的妖怪都是自称为妖王，而这家伙直接就是圣了。另外他的后台非常硬，乃为太乙救苦天尊的座驾。他对唐僧肉不感兴趣，之所以对取经小队动手，是因为孙悟空打死了他的皇师孙，他要为自己的干孙子报仇。小说中描述，九灵元圣驾着黑雾飞到玉华州城楼上，然后现出9头狮本相，一口将取经小队和国王全家擒在口中。纵使孙悟空神通广大，也难以挣脱，可以说悟空是被九灵元圣一招生擒。后来孙悟空请太乙救苦天尊前去降妖，也情不自禁感叹道，那9头狮神通广大，一个区区妖怪能让堂堂大闹天宫的孙悟空生出如此感叹，可见九灵元圣的实力，让孙悟空心服口服。但在西游大千神魔世界中，九灵元圣还不是最强的妖怪，最强的妖怪能够刺伤如来佛祖，他就是排在第1的美女蝎子精。蝎子精也是一个不吃唐僧肉的妖怪，只想和唐僧成亲。孙悟空猪八戒来救唐僧时，他手持一把3尺钢叉，单挑孙悟空猪八戒丝毫不落下风。斗到奋际时，他现出本相，用尾巴将孙悟空的脑门扎伤，孙悟空被扎得疼痛难忍，最后只能负伤逃走。猪八戒见状也溜之大吉。对此小说里还特意强调，就别说孙悟空，就连如来也被他扎伤过。当初蝎子精在西天雷音寺听如来讲佛法，如来见他听得不认真，只是推他的一把，便被他尾巴上的倒钩扎得生疼难忍。要知道如来可是6丈金身，金刚不坏之躯，蝎子精只摇一摇尾巴，便轻松破了他的防，可想这实力有多么的恐怖。
所以蝎子精位居西游妖怪中的战力第一，乃为实至名归。但是万物都有克星，蝎子精的克星就是卯日星官。卯日星官的本相是一只大公鸡，只是对着蝎子精啼鸣了2声，蝎子精立刻就现出原形，最后惨死在了山坡前。